欢迎回到傻狗频道。由于在外面没办法自己录，望见谅。今天是7月6日，这期的主要内容有：我们先飞到佛罗里达的卡纳维拉尔角，看昨天一枚 Falcon 9怎么把一座微波炉大小的工厂送进太空真空里造芯片；再看德国那句被全网疯传的德语表态，我们把原话原文挖出来了，看他到底说了什么，没说什么。还有一个骂了电动车很多年的死硬派，这周当众倒戈。一位在欧洲汽车业干了15年的老工程师，写了篇万字长文，说特斯拉有可能打破一个运行了几千年的循环。最后，刚刚过去的独立日周末，旧金山几十辆无人车集体趴窝，把路堵死了4个小时。本期内容不少，建议先点赞、订阅、转发，也欢迎您加入傻狗的会员，每周至少有一期会员专属视频。我们开始，先说最科幻但千真万确的一件。2025年10月，一家叫 Baxter 的美国半导体初创公司跟 SpaceX 签了一份协议，未来12次 Falcon 9发射任务里，往火箭上搭一个东西，叫 Fab Ships，Fab 加 Ship， 工厂加飞船，直译就是工厂飞船。这份协议的第一次真正执行，就在昨天，美国时间7月5号，卡纳维拉尔角 SLC-40 发射台。这趟 Falcon 9的主载是星链 Group 10到50 29颗卫星，托举它的1级助推器编号 B1090，第13次飞行任务完成后，稳稳降在海上回收船上。但真正的主角是搭在它身上的那个 Fab Ships， 它大概只有一个微波炉那么大，是一个可重复使用的自主制造舱，直接集成在 Falcon 9的1级助推器上。注意，它不进轨道，它跟着助推器短暂冲进太空，升空后8到10分钟就返回。就在这几分钟里，它要利用太空的超高真空环境，制造超纯的半导体基板和前驱材料。任务结束，跟着助推器一起落地，回收、分析，快速迭代下一次。首发的型号叫 Clipper Class 快艇级，专门为短时快速周转设计。这一趟主要不是量产芯片，是验证材料能不能扛住发射的剧烈震动、太空的真空、在入时的高温等离子体，还有落地的冲击。工程师给它起了个外号，叫终极丢鸡蛋挑战。那放着地球上好好的晶圆厂不用，为什么非跑去太空造芯片？这家公司的创始人兼 CFO 叫阿什利·皮利皮辛 Ashley Pilipizin， 他的说法是，地球制造正在触顶， AI 数据中心被电力和散热卡住，规在逼近物理极限，地面晶圆厂达不到下一代材料需要的真空度和良率。他把这层意思直接印成了公司标语，最好的晶圆厂不在地球上。他的商业账很直接，太空的真空能做出地球上做不到的纯度和良率，等于把下一代 AI 芯片的性价比翻1倍。这家公司的背景也有分量， Baxter 是2023年才成立的，皮利皮辛是 OpenAI 的早期员工，他是在 AI 最核心的圈子里亲眼看着 GPU 被24小时高负载压榨到融化的人。正是这种一线的痛感，把他推向了太空造芯片这条路。公司总部在华盛顿特区，团队只有几十人，小到手上的合同任务数量比员工人数还多。2025年10月才从隐身模式里亮相，一出场就靠 SpaceX 这张大单，把整个行业的目光引了过来。Baxter 也不是孤军奋战，在轨制造这条赛道，行业里叫 ISM， 已经有好几家在跑。英国的 Space Forward 发射了 Forward R1卫星，在轨道上点等离子炉，生产氮化镓、碳化硅这类半导体晶体的种子。美国的拉尔的专注微重力制药晶体，已经多次飞行并成功返回，融资数亿美元级，现在也开始摸半导体。还有 Redwire 收购了那家著名的 Made in Space， 业界给这个新兴产业的预测是，到2030年代规模达到数十亿美元。那 SpaceX 在这件事里真正的创新点在哪？以前的太空载荷要么装在整流罩里，要么就得进轨道。这一次是人类第一次把一个可重复使用的载荷直接挂在一个可重复使用的助推器上。这个组合把测试成本砍到了地板上，让一家初创公司可以用星链级的发射频率去迭代自己的硬件。往大了说，它还踩在美国芯片与科学法案的节奏上，把太空当成芯片供应链的延伸，从本土制造扩展成本土加太空制造，减少对亚洲的依赖。把镜头拉远一点，你会发现 Baxter 只是一个更大闭环的上半段，下半段就是傻狗上个月专门讲过的那个星座 Starmind。 规格这里不重复了，老观众都熟，太阳能、散热器、高性能处理器、卫星之间激光互联。这一周的新动作在监管层面， SpaceX 已经正式向美国联邦通信委员会递了申请，申请的数字是100万颗轨道数据中心卫星。传闻阶段过去了，
白纸黑字进了监管流程，而且据介绍，它的 AIE 原型可以兼容不同厂家的芯片和裸片。现在把这两件事拼起来看，才是这一周真正的看点。Baxter 站在上游，负责硬件和材料的制造 ；SpaceX 站在下游，负责算力的部署和运行。合起来是一个完整的闭环，在太空造芯片，在太空跑 AI， 再把结果通过星链传回地球。他们瞄着同一个瓶颈，地球上的电力、冷却、材料纯度都快到头了。他们踩着同一套基础设施，可重复使用的火箭。他们指向同一个方向，把 AI 的算力扩展到地球之外，从天上拉回地面。这一周有一条特别热的传闻，特斯拉的 FSD 这个月就要在德国开放了。上一期我们刚把德国拖着不批的底层动机拆完，这期不炒冷饭，今天只干一件事，把传闻的源头原话挖出来，看它到底能撑起多大的结论。源头是德国联邦交通与数字事务部的一位国务秘书克里斯蒂安·希尔特，基民盟的人。他到底说了什么？就在几天前，7月2号到3号，他在 Instagram 上回复一个网友，网友问的是关于简化自动驾驶审批引入示范区这件事。希尔特用德语回了一句，翻译过来是：亲爱的，是的，这个月还会有事情发生。你听清楚，他说的是会有事情发生，从头到尾他没说过 FSD 获批上线这几个字。背景是这样的，德国联盟政府刚通过了一个34项措施的改革包，主题是德国经济复苏，赶在夏季议会休会前发布。这个包里确实有一条跟自动驾驶相关，简化审批规则，引入示范区。所以希尔特这句话本质是给整个政策包背书，顺口确认这个月有动作。是社区把这句话直接对号入座到 FSD 头上，把针对性放大了。不过压力是真的，荷兰4月就首批批准了，比利时、丹麦、立陶宛、爱沙尼亚陆续互认放行，就是傻狗讲过多次的那条异国互认的路。德国作为欧洲最大的汽车市场，越晚动，这条路就越扎眼。还有个辅助信号，特斯拉在德国多个城市的 FSD 试驾预约只排到7月15号截止，社区普遍觉得这不是巧合。冷静派也有证据，有个专门追踪 FSD 落地进度的网站叫 FastTracker.ru， 明确把德国这件事标注为传言加模糊表态，无官方确认。截至昨天，德国联邦机动车运输管理局 KBA 没有发布任何正式批准公告，特斯拉自己也没发声明。而且欧盟层面那个快速通道的投票6月30号已经错过，下一次可能要等到秋季。所以傻狗给你一个分层的判断，监管层面出现进展，宣布简化规则或者启动示范区，概率比较高，我个人估计60%到80%。但 FSD Super 来自正式获批，真正对普通车主开放，概率中等偏低，25%到45%。现在是强信号阶段，还不是已确认阶段。这里面还藏着一个更值得玩味的细节，跟后面那篇长文直接呼应。欧洲有一条针对 L2 以上系统的关键法规，叫 NISA 171驾驶员控制辅助系统法规。这条规则的主要起草人是宝马的一位高管理查德·克吕格尔，他同时担任联合国欧洲经济委员会那个 ADAS 工作组的秘书，是整个起草过程中最有影响力的声音之一。结果这条规则里有个要求，每次自动变道都必须要求驾驶员瞟一眼后视镜，而这个要求恰恰完美贴合宝马自己那套分布式传感器架构。这个巧合你先记着，一会儿我们回来算这笔账。监管在纸上炒，路上出了实况。就在昨天，美国时间7月5号，独立日周末的尾巴上，自动驾驶的另一条技术路线交出了一份很难看的答卷。旧金山普雷西迪奥公园和艺术宫一带，将近20辆 Waymo 无人车同时冻结故障，堵死了交通和停车场出口，一堵好几个小时，最后全部被拖走。现场的目击者在网上炸了，一个叫达米安·埃尔南德斯的用户凌晨发帖说被这些车堵在艺术宫后面整整4个小时，让公司赶紧把破玩意儿修好。还有一位拉丁裔活动家马尔科·古铁雷斯说，他孩子因为 Waymo 的全市范围故障被困在旧金山，拖车要花3到4个小时。他直接把加州州长纽森和一堆本地媒体圈了出来，质问这就是所谓的未来交通吗？加州人应该得到一个答案，还附上了儿子拍的现场视频。这不是第一次，去年12月22号旧金山大停电，Waymo 的车也是长时间停滞，堵死街道，公司被迫暂停服务好几个小时。当时的原因是交通信号灯失效，车辆按4项停车的规则处理，但确认过程太久，再叠加可能的网络中断。除此之外，大雨、施工区、
突发事件也都反复触发过这种安全优先的长时间停滞。停电的次的问题明明修好了，为什么类似的场面还在反复出现？根子在底层逻辑上 ，Memo 的系统不是真正在理解道路，它高度依赖一张预先建好的静态高清地图加一套规则引擎。地图里是厘米级的车道线、信号灯位置、推荐速度、让行逻辑，你可以把它理解成一张作弊小抄。车辆行驶时实时用激光雷达和这张地图做匹配来定位，可一旦现实和地图对不上，停电让信号灯失效，施工没来得及更新地图，突发堵塞，或者软件自己状态异常，系统就缺一个兜底的智能，只能保守的停下来，等远程操作或人工干预。最要命的是规模化，现在满打满算几十辆车，偶尔犯个傻，大家还觉得挺好玩，拍个视频一笑了之。可几千辆、几万辆放上街，那个偶尔的犯傻时刻就会变成持续的交通瘫痪，持续被堵住的救护车和消防车。小规模能容忍的缺陷，一旦规模化，就是系统性的风险。两条路线的根本差别，傻狗用一段话给你说透。Memo 是感知，跟地图匹配定位，用规则做规划，再控制。那张厘米级静态地图是它的圣经，智能来源是人类标注加规则引擎。遇到没建模过的场景就容易失败，而且每进一座城市都得重新测绘，成本很高。失败模式就是这个周末你看到的冻结、趴窝。特斯拉的 FSD 是原始传感器数据直接喂给神经网络，由网络直接输出控制指令，几乎不依赖地图。智能来源是海量真实驾驶数据训出来的泛化能力，从像素直接学这种情况该怎么开。相同硬件加数据飞轮，可以很快推向全球。失败模式是偶尔有幻觉，但随着数据迭代在快速改善。说白了， Memo 是一个背着地图的机器人司机，以致路线特别在行，地图没教过的情况当场傻眼。特斯拉是一个靠看视频学会开车的司机，靠1万英里的真实数据学会了该怎么反应。再说一件快讯，乌干达正式给了星链运营牌照，配几个数字你就知道分量。乌干达只有 9% 的人能上网，农村地区的互联网使用率只有可怜的 4%， 城市也才 17%。 而现在星链在非洲54个国家里已经拿到29个国家的运营许可。对那些被传统基础设施遗忘的社区，这可能是数百万人第一次接入互联网。好，现在进入这一期最有分量也最烧脑的部分。前面所有碎片，德国为什么卡着 FSD， 宝马为什么去主导那条法规，欧洲为什么整体在往下走，背后其实有一个统一的解释。这个解释来自一位叫 Gemma JP 的作者，欧洲汽车工程师，在这个行业干了15年以上，1980年代出生在欧洲。他写了一篇长文，标题很有画面感，从熔炉到牢笼，那个终结了每一个文明的循环，以及特斯拉如何打破它。今年3月21号发布， 1.4万次浏览。他给欧洲下的判词很重，德国和整个欧洲正站在一场前所未有的工业灾难的边缘。前天，也就是独立日那天，还有为用户配了句话，看看最领先的车企名单，上面没有一家传统车企，只有特斯拉和中国人。这位工程师提出了一个模型，把公司、行业、国家乃至整个文明的兴衰拆成4个阶段。这篇文章最专业的地方在于，它不是空想，而是把政治学、社会学、历史学里一串经典理论全调动了起来。傻狗带你一个一个走。第一个阶段，创始人模式，那个脆弱的黄金时代，组织以它最大的创造能量在运转，激励完全对齐，对个人有利的事，正好也对集体有利。他引了英国历史学家汤因比的创造性少数，那一小撮高能动性的建设者，靠纯粹的灵感和能力把所有人往前拉。他举例，李光耀治下的新加坡，1960到1980年代，就是国家层面的创始人模式，一代人的时间把一片沼泽变成全球强国。而今天最纯粹的创始人模式，就是马斯克的特斯拉和 SpaceX。 他还引了黄仁勋那句话，我的超能力不是智商，是承受痛苦和折磨的能力。这就是熔炉的本质。第二个阶段，经理人模式，礼貌的滑坡。这个阶段最危险的地方在于，从外面看一切都还健康，营收在涨， GDP 在涨，人还在上班，但有件根本的事已经变了，激励不再对齐。对某个部门有利，对某个人的职业生涯有利，对某个供应商有利的事，不再自动的对整个组织的使命有利。经典的工地悲剧上演，他引了经济学家奥尔森的集体行动困境，每个人都往公共牧场上多放一头自己的牛，因为对我个人短期有利，至少无痛，而牧场是共享的，
代价被稀释，被推到很远的将来。落到汽车行业就是，传统车企宁可花几十亿去堆一个越来越复杂的混合技术站，也不愿采用特斯拉早就验证过的更简单的端到端方案。换方案就要裁掉自己的辅助驾驶团队，就要得罪一级供应商。第三个阶段，强制者模式锁死。到这一步，衰败不再是悄悄的滑坡，而是精英阶层主动的强制的维持现状。几乎所有人都能看到那个通往集体失败的方向，但整台机器还在朝那个方向加速。原因简单又残酷，掌权的人从现状里获益太多，多到不允许任何真正的改变发生。作者在这段引了一串思想家，傻狗挑最有记忆点的几个。奥尔森在《国家的兴衰》里把这些人叫分立联盟，狭隘的抱团的既得利益者，拼命保护和扩大自己那一份，久而久之造成制度性僵化。阿西莫格鲁和罗宾逊写《国家为什么失败》，2024年拿诺贝尔经济学奖的那两位，把同样的现象叫榨取性制度。还有美国作家辛克莱那句刀子一样的名言：当一个人的薪水取决于他不去理解某件事，你很难让他去理解这件事。再加上帕累托的精英循环，早期的精英是狮子，强力的建设者，后来慢慢被狐狸取代，善于操弄却没有真正改革能力的人。现实里的例子，欧盟以数字服务法为由，对马斯克的 X 平台开出 1.2 亿欧元罚款，马斯克把他上诉到欧盟最高法院，指之为对言论自由的攻击。作者还引了政治理论家汉娜·阿伦特的观察，集权倾向往往源于虚弱，而不是强大。还有那个著名的晚期苏联笑话，他们假装给我们发工资，我们假装工作。更进一步，他说，当真正的创造被饿死之后，人不会安静地坐着，他们会用最容易得到的多巴胺去填补空虚。于是你看到成人内容经济、家庭结构的瓦解，毒品和抗抑郁药创下历史新高。他拿它类比晚期罗马，用决斗和纵欲取代美德的罗马，也类比魏玛德国，在共和国崩塌的同时把纵欲变成表演艺术的魏玛。他还把爱泼斯坦的那座岛当成这种精英堕落最清晰的现代象征，并且特意强调马斯克从来没去过那座岛，而且比几乎任何人都更努力地推动公开文件，起诉涉案者。第四个阶段，护栏变牢笼，制度反而成了加速器，这是整个循环里最讽刺的一环。我们建立制度、规则、法院、标准机构、监管框架，本来是当护栏用的，是为了在滑坡变致命之前让系统自我纠错。可一旦这些制度被俘获，他们就从盾牌变成牢笼，不再保护系统免于衰败，反而给衰败盖章背书。他们给晚期那些虚弱的精英提供了完美的掩护。这不是我在滥用权力，这是独立的司法机构，是委员会，是宪法法院批准的。历史上这样的例子一抓一大把。托克维尔早在1830年代就在《论美国的民主》里看到，纯粹的民主几乎必然滑向经理人模式，因为选民很少会奖励那个敢开必要的痛苦药方的领导人。他还举了魏玛的最高法院1933年实质上没能挡住授权法案，等于给了希特勒一层宪法的外衣，以及新冠时期的各种紧急措施如何被慢慢固化成永久的先例。而回到汽车行业，前面记下的那笔账现在可以算了。那条 NISA 171法规被宝马的高管主导起草，里面藏着一条恰好贴合宝马自家架构的要求，而特斯拉靠着单国批准往整个欧盟铺的那条路，中央集权派正在推动更强的协调，想把它关掉。这就是护栏变牢笼最鲜活的当代样本。那有没有解药？作者说有，但它是个高方差的方案。强领导能守住创始人模式的，只有那种早期就出现的强势的有真本事的领导者，能在腐烂刚冒头时就把它清除掉。马斯克是当今先进制造业里最清晰的例子。历史上还有李光耀，有戴高乐，1958年危机中挺身而出，建立了更强的法兰西第五共和国，实际上救了法国的民主。有把美国从经济崩溃里拉出来，又带他打赢2战的罗斯福，有在最黑暗时刻凝聚了英国的丘吉尔。作者用一句老话收束这一切，鱼是从头开始烂的。讲完模型，作者做了一件很有意思的事。他说，今天我们第一次有机会同时观察这个循环在世界不同的角落同步上演，一个活生生的全球规模的实验室。先看欧洲，他说欧洲深陷强制者模式，安全和法治在明显侵蚀，那个曾经定义了欧洲的工业基础正面临一场前所未有的灾难。监管俘获， DIC 罚款，无休止的协调去关漏洞，全是教科书级别的强制者模式。再看美国，他说美国处在晚期的经理人模式，带着早期强制者模式的迹象。
但它有一些爆炸性的创始人模式口袋在给整个国家当引擎。正面的例子，它取了边境管控压到历史低点，甚至出现几十年来第一次净移民为负，还有让美国重新健康的一系列改革。反面也很明显，要求选民出示身份证明的法案在参众两院之间卡住了。竞选时喊着不再打仗，结果却卷入对伊朗的军事行动。他引了布鲁金斯学会2009年那份著名报告和兰德公司的路线图，说明这是两党外交精英几十年一以贯之的连续性。那美国的刹车是什么？是那种骨子里的近乎本能的言论自由文化，他形容成一套文化免疫系统，一次又一次的拒绝审查。正是这套免疫系统孕育了特斯拉、SpaceX 还有黄仁勋的英伟达，这些纯粹的创始人模式口袋可能就是把整个体系拉过这轮下行期的关键反作用力。然后看俄罗斯和中国，他说这两个国家反而都在创始人模式，但他们是通过创伤性的崩溃硬生生清盘重启进去的。俄罗斯1990年代苏联崩溃时，男性预期寿命从60多岁暴跌到大约57岁， GDP 崩了差不多 40%。 后来贫困率从2000年的将近 29% 降到2025年的 6.7%， 男性预期寿命回升到约68岁，按购买力评价算，人均 GDP 大约50500美元，稳稳站在全球中高收入经济体里。今天的俄罗斯能看到早中期创始人模式的特征：小型核反应堆、现代客机、战场上验证过的高超音速武器。当然它也背着回声，生育率大约只有 1.4， 战争带来数十万伤亡，还有明显的人才外流。中国的重启更深也更长，鸦片战争、百年屈辱，到1981年还有将近 90% 的人口处在极端贫困中。转折点是1978年的改革开放，40年让大约8亿人脱贫，人类历史上最大规模的创始人模式爆发之一。996是真实的辛苦，但目标看得见摸得着，高铁、电动车、AI、太空、自力更生。作者也点出了经理人模式的早期信号，中国的生育率已经崩到大约 1.0 甚至更低，2025年是创纪录的低点，下一代开始想要更轻松的生活。这一整段作者用一句循环的铁律收尾，你一定听过他的某个版本：艰难时代造就强者，强者造就好时代，好时代造就弱者，而弱者又造就艰难时代。那结论是什么？作者说，人类第一次有机会去延长这个创始人模式。他先解释了一个残酷的事实：创始人模式为什么从来没能长久？因为它太耗人了。他引了马斯克那句被说过很多次的话：我并不常常快乐，使命会占有你，睡眠变成可选项，家庭和健康有时候被牺牲，你得到的回报是意义，不是享乐式的舒适。他打了个特别戳心的比方，那些亲手创造了奇迹的中国人，现在看着自己的孩子在新公寓里拿着 iPhone 点着外卖长大的孩子，已经开始觉得这日子太苦了，他们想要舒适版。特斯拉和 SpaceX 也一样，2008到2015年加入的那批人常说，那是他们人生中最苦但也最有意义的一段时光。而马斯克是那个证明了规则的例外，别人想歇，他不断加倍投入。但作者说， AI 从根本上改变了这道方程。今天一个工程师就能干过去一整个团队的活，代码、设计、模型、艺术、分析、执行的门槛在崩塌。而 Optimus 这样的机器人卸载的是真实世界里那个最耗人的执行层，造机器、盖房子、做实验、照顾老人。 AI 不是消除了那种苦熬，而是把它压缩了，并且用一个前所未有的倍数放大了人类的创造力。当然这是一把双刃剑，能放大创造力的力量，同样能放大破坏的冲动，从武器化的系统到监控式的威权。而这，作者说，正是马斯克要牢牢保留他对整个商业帝国长期控制权的原因，不是为了个人权利，而是要确保这些神一般的工具始终指向人类的繁荣。也正是在这个背景下，特斯拉把自己的使命从可持续的富足升级成了惊人的富足。这个转变傻狗6月底专门讲过一整期，这里不展开。他的逻辑链是 AI 加机器人带来普遍的高收入，让工作变成可选项，最终引爆一场人类创造力的大爆发。作者最后写道，投资特斯拉不只是一个财务头寸，他是在为唯一一家把用 AI 和机器人促进人类繁荣写进明确使命的公司投票。这个循环已经运行了几千年，而现在我们第一次真正有机会去改变它。讲了这么大的模型，给你看一个具体的人。傻狗觉得这个人这一周的表态比任何一支特斯拉广告都有说服力。有个账号叫 Health Ranger，
健康游侠。这个人自称智商150以上的通才，是 Brighton 平台的创始人，写过一本畅销书《食物法证》，人在德州奥斯汀。最关键的是他一直以来的人设，气候怀疑论者，另类媒体人，你很难想象他会去夸特斯拉。结果这一周，他连着发了几句狠话，福特完了，通用完了，本田完了，丰田正在死去。起因是他手下4名员工买了 Model Y， 让他试驾了一辆，他说自己被彻底震撼到了。FSD 已经高度进化，做决策的方式像人类一样，感觉比任何人类司机都要安全。然后他直接采取行动，在公司停车场装充电桩，给所有开电动车的员工免费充电，还配了句相当解气的吐槽：去他的油价，去他的波斯湾战争。他的观点是，个人交通工具的未来属于特斯拉、比亚迪、宁德时代和另外少数几家公司，而且全都会是电动车，日常还开燃油车，已经过时了。他还从纯经济角度补了一刀，电动车的运营成本只是燃油车的零头，维护简单的多，不用换机油，不用换发动机空滤，不用换燃油滤，而且你能用阳光给它充电，彻底离网。但最有利的是他这段自我打脸，他说：我曾经嘲笑电动车，我曾经说这辈子永远不会做一辆自动驾驶的车，我错了，这项技术已经脱胎换骨了。现在他完全确信自己这辈子再也不会买燃油车。一个立场如此鲜明的怀疑论者，公开的彻底的转向，这种叙事的分量砸多少广告费都买不来。这也刚好给前面那篇长文添了个注脚级的活证据。创始人模式的组织最后是靠产品本身把最顽固的反对者一个一个说服的。最后给你一组发射数据，还有几句独立日的情绪。昨天这次任务， SpaceX 官方确认部署了29颗星链卫星。一位叫布莱恩·巴森的用户同天做了个统计，今年到目前为止， SpaceX 已经完成62次 Falcon 9星链任务，累计部署1642颗卫星，相当于2025年全年3180颗的 51.6%。 这一年才刚过一半，去年全年一半的发射量就已经打上天了。然后是独立日的情绪。前天独立日，马斯克发帖说，他满怀真诚地大声朗读了独立宣言，说这不仅是一部天才之作，更是一种纯净灵魂的体现，直到今天依然能引起共鸣。还有一段对话，有人说爱美国是 OK 的，马斯克回了一句，不只是 OK， 任何不爱美国的人都是叛徒，不值一提，那些不忠的人应该立刻被驱逐。这句话本身是有争议的，你自己判断。最后，未来学家彼得·戴曼迪斯说，只有 AI 才能跟得上 AI， 这将主导未来10年的整个安全模型。这条帖子 28.8 万浏览，马斯克在下面只回了一个词：true，真的好。把这一期收回到开头那条线上，太空造芯片突破的是材料的极限，太空数据中心突破的是电力和散热的极限， FSD 闯欧洲突破的是制度和监管的极限，星链点亮非洲突破的是连接的极限。他们看起来五花八门，互不相干，底下却是同一群人，在那个运行了几千年的旧循环彻底把我们锁死之前，拼命地把人类的边界往外再推一寸。就像那篇长文最后说的，这个循环已经转了几千年，而现在我们也许第一次真的有机会去改变它。好，以上就是今天的资讯，所有观点仅代表我自己，不喜者勿喷或者出门左转。我是傻狗，喜欢就点赞、转发、订阅，下一期继续深挖。汪汪。